大事不诸文臣，泛文自省，是为端耳。如是引申，不诸色尘，凡观自性，是为端目。如是六根，不诸六尘，朗照心源，方明端正，故为第一也。这段文说的是《楞严经》里面观世音菩萨梵文文字性啊，性成无上道。观音菩萨他是怎么成佛的？他是怎么修的？在《楞严经》里面就讲得很清楚了，就是经文里面讲的过自端守。端正身心，以观音菩萨为例子，观音菩萨是耳根，他的功夫是六根里面的耳根，耳是对外面的，他的境界是音声。我们一般人耳都是向外，会被外面境界影响。观音菩萨呢，他用的是相反的，他文字性不像外面就不住文尘，文尘就是音声所以他回过头来反文字性，用这个方法他得到禅定，从禅定里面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成佛了。如果我们对外，肯定会被外面境界染污受外面境界的影响升起起心动念，分别执着升起贪嗔痴慢，这就叫造业了。用菩萨这个例子，我们将它引申如果我们眼不住色尘，眼的对象是色不住色尘，能够反观自性，那我们的眼就端正了观世音菩萨耳根端正了眼也端正了。